备好了吗？我们走吧。我要找到他们所有人。这个游戏只有一个规则，朋友们只会找到他们的朋友。这意味着，即使他们找到了其他人，他们不告诉任何人他们在哪里。我能听到你的声音，让我们看看发生了什么。我会听你的，好吧？这看起来很正常。目前为止，一切都好，必须有人在外面。这是该物业最大的问题。我得快点，但我必须在这里有知识。到目前为止，我什么也没看到。必须去健身房，有人来了。等，我看不见这里发生了什么。他就在我旁边，什么都没有，只有灰烬。我的膝盖开始抽筋，我想我必须重新定位自己。连上又改速，没有人跌跌不休。我试着打开我的一个 Step OS， 但我必须非常大声，后台是否有人？你在做什么？我相信我刚刚听到了一些事情。哦，我的上帝！好吧，他们已经在这里了。可以坐在每张沙发上。能测试每张沙发。我和你一起测试一下。我需要测试一下椅子。椅子下面有什么？哦，上帝！我很确定他们不会找到我。哦，这样的。爹，你在上面看到什么了吗？希望他们看不到那道光。CapCut 提供了一系列模板和效果，有它可以将你的视频提升到一个新的水平。您可以简切编辑、添加文本，甚至只需单击一下即可删除背景，这超级简单。知道我相信。我们即将停止，一切皆有可能。现在是我个人最喜欢的 CapCut 功能，关键字母和文本转语音功能。你所要做的就是单击按钮，它确实会为您生成字母。您甚至可以选择任何 Bio-UFL 文本，就像我们在这里使用的这个文本一样，为视频添加字幕。如果您还希望您的视频令人难以置信，而没有深的惊人语言，那么请查看 CapCut， 这个链接在我的描述中。好了，我现在必须保持沉默。我刚刚掉进了我热乎乎的奇多里，其中有几只掉在了空中。我相信他们只是离开了我们。如果有人再次坐在他们身上，我就会伸手去拿他们。你可能会吓坏的。我上楼。他们真的在我面前跑来跑去。猪他在哪儿？天哪，我简直不敢相信这真的奏效了。任何人。有人吗？还行，别还行。听起来现在每个人都处于领先地位，所以我要试着站起来，向另一边移动。让我们看看是否有人注意到。好，美丽，你能帮我们下楼梯往上看吗？让我们看看是否有人注意到。这里什么都没有，我什么也没看到。我不确定我能和那个男孩在一起多久。灌木丛里有人吗？灌木丛里有人吗？
有人是灌木丛？不，我以前从来没有和灌木丛说话。你好，这太疯狂了！我以为这里有人。别担心，我不会那样做的。哦，我的上帝！这些人过来，到处寻找，需要更有创造力。我们正在寻找人才，他们就在我面前。你的一个朋友在外面，你可以让座，我不能。那行不通，他必须在容器中。你觉得怎么样？有这么多树，树中一定有人，树中一定有人。那里有什么？哦，我的上帝！我得把树定下来。我的手机可以看到，这里有很多植物，那将是个好地方。他完全看到了我是什么，没有看到什么。我认为他就在那，我看到他只是在移动。等等，那是谁？那就是你。我不知道你是，但你已经搬家了。但我认为那超也找到了梅斯，这意味着只有贝利和我在这里，而 M 你也躲不住。隐藏，但我认为只有可能更擅长隐藏，所以我真的必须集中。等等什么？那不就是直接在那里坐椅子？我是不是要疯了？嘿，我要回后院去了。我正在追逐我所有的，再次诞生我。你找到什么了吗？不，我可能发现了一些我不想告诉你的事情。地板上该死的锋利的奇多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有没有过？是的，这是怎么回事？还有一件事，伙计们，我找到了玉米。瞧，他们说他们刚刚找到它。你想爬吗？还是我应该爬上去？你在哪里爬山？你想要什么？好的，我来做。听上去很好。你在哪里爬山？在这里。我们以前从未见过那个该死的轴。嘿，抓紧梯子。看到了一道光，它很容易就出来了。我们来这里看看，这里有人吗？等你好朋友，我们刚刚找到了那个，这让我们准备好了。你找到植了吗？不，等等，如果我找到了植，那么他是我的ED man 吗？我想我见过他。哦，等等，哦，我还没在冰箱里看到他。等，不是在凳子的顶部吗？那是什么鬼？那我发誓，这张凳子是刚刚给我的。Alter，它不一定是凳子。疯，这就是我刚刚看到的。我可以把它看作是一个小惊喜。我很震惊，没有关。Alter，你这像个男人。等，你就是那个，这就是变形金刚。我觉得自己像个变形金刚。我希望你喜欢这个视频。